大家好，我是林崇颖。我们现在要来介绍我们光行阁的音效软体。这里有2台电脑，一个是我们演出的袋子，一个是我们的音效软体。现在我们来试用给大家看。我真心为公主用全新的小同一款为公主，你必将我终身出来，红明红天相彩，武林生死口音。现在我们来介绍我们音效软体的特色。第一个，它有210种可以自己设定的音效。第二个，我们音效软体有加入以前阿公留下来魔音琴的音效，譬如说这几个声音。再来，我们还有加入现在的音效，大家听听看。如果你觉得还不够，这里还有很多音效，让你选，比如说这个。我自己是觉得蛮好玩的，而且还可以放入唱片的声音，譬如说这个。那我再玩一次给大家看。虽然键盘没有那么多个，可是你可以利用2个键，把210种都放进去，譬如这样。就是这样。但是如果你有喜欢的话，就可以联络我们的团组。